這是阿里山最經典的路線。阿里山的美景。现在要出發去阿里山，天都還沒有亮。這是買車之後第一次開長途。從林口出發，大約開了1個小時，先到台中的泰安休息站，買杯咖啡，吃個早餐，醒醒腦。沒想到離開時也解鎖了第一次被敲到的經驗。這次不只是第一次開長途，還想體驗一下電車上山會不會有里程焦慮。現在到嘉義了，但我們要先充電，充完電再上阿里山。現在剩40%，剩40哦。剛剛不是顯示說是38嗎？花了30分鐘把電補到了100%，準備好就直奔第一站奮起湖。第一站要去奮起湖老街，然後我們找到了一個免費的停車場。這邊位置不多啊，真的得有10個。它走不到5分鐘就到了，這家鐵路便當。那我們現在在頂樓，這邊都沒有人，我覺得風景還不錯。現在我們要去走奮起湖步道，剛剛那家鐵路便當還好，普通，可是氛圍還不錯。好長哦，你看，滿滿的。走錯步道了，我原本要走奮起湖步道，因為那邊比較簡單。走到這個高宅坎古道。對，它比較陡，所以我們現在要走去奮起湖步道，走完再去老街找東西吃。眼睛太大了，剛剛走過來沒看到這裡。那1分鐘就走到了，所以走奮起湖步道走5分鐘就可以到觀景台了。輕鬆走上來就能俯瞰小火車，這裡看起來有翻新過，推薦可以來走走。因為明天我們要上去阿里山，今天不用走太累，早上又開了很久的車。下來就是奮起湖車庫，這裡一邊是老式的蒸汽火車，一邊是商店，然後前面就是火車站。現在我們要去吃甜甜圈，那個景點超不錯的，所以我們要去買甜甜圈，路上看到。來這個老街可以走一走，真的要去吃甜甜圈了。這個路上我們看到什麼就走什麼。甜甜圈排很久，要來的話可以先打電話預約。我們原本只打算買2個長線，但因為排太久了，直接1盒拿下。接着我們走去隱秘的愛玉博愛處。這裡主打天然的愛玉汁手洗製作而成。檸檬愛玉很爽口，愛玉奶凍香味很足，喝起來像手搖。也在這裡吃了甜甜圈，口感很酥，但我覺得有點甜。現在我們要去住宿的地方，這2晚入住的是鶴長民宿。民宿中有電梯，以及老闆802的小零食能取用。我們住在2樓的景觀房，哇，外面超大的，這個陽台太厲害了，在陽台能夠直接看到日出與日落，整體寬敞又溫馨。這很乾淨哎。老闆本身也是位茶農，對茶跟咖啡都很有講究。1樓滿滿都是他的專業的養雞路。整體來說，這裡是一間非常有溫度，會讓人想回訪的民宿。定位，可是它的定位不能夠做窗邊，所以我提早來，它剛好就有窗邊的位置。
提早到剛好看滿了日落的光影變化。晚上時段只有火鍋可以選擇，菜盤分量很有誠意，整體味道中規中矩。吃飽後去看夜景，10月到2月如果水氣夠，能夠看到琉璃光。雖然不空了，可是星星超級多。But I can't seem to get over thinking this will never end. Too many beautiful nights. 我們現在要去阿里山，然後我們想要坐小火車上去，因為今天禮拜三有一個快木的列車。那時候在查的時候想說車票應該要先買，後來我就想說打電話去確認一下，因為我怕我訂錯，訂到不是快木的，結果工作人員說不用，就說現場買就好了，因為班次很多。兩位，我的台灣人嗎？對。有沒有帶寵物小朋友？沒有。有沒有戶籍的嘉義？沒有。軍警學生、榮譽之功、身障？沒有。來500。阿里山的停車位有慢充可以補電，但我們沒有充，直奔車站買票。舟山有限定快木車廂的小火車，是專屬於阿里山站到沼平站的列車線，票價為100元。車廂是用紅檜與扁柏打造的，會散發天然的快木香氣，保養得很好。推薦有機會一定要來體驗一下。哇，它可以拉下來，要出發了。從沼平車站下車，開始今日的步道散策。我安排了一條非常輕鬆好走的路線。第一站是姐妹潭，然後我排了這一整條路線，好像就是說這是阿里山最經典的路線。阿里山的美景，阿里山的美景。我們不可以還在路口這一條就待這麼久吧？阿里山真的可以來很多遍。姐妹潭到了。曬一下太陽很舒服。為什麼不是4兄弟，然後3姐妹？我們是走沼平線，走到受證宮這邊，全程都是下坡。到受證宮那邊就有很多吃的，可以坐着跟休息一下。接着繼續走就是神木，然後神木那邊有火車站。但可以不要在火車站停，可以繼續再往下走，就會是另外一個步道。可是另外一個步道那邊就沒有火車，要坐類似小巴士那種接駁，再回到阿里山車站。沼平的路線是下坡，神木的路線是上坡。Go go！ 爬樓梯小秘訣：用後大腿用力，不可以用小腿。走完神木區下樓梯，緊接就是火車站。如果你是在神木站下車，就是這個一路往上的樓梯，所以這條路線真的很輕鬆。回去了，好餓。回到阿里山車站，現在要去吃午餐。這次特別避開中午時間，現在快2點了，去吃人就會比較少。是那間店叫做三冰，它是合菜類的。我們點了石頭火鍋跟芥藍牛肉，大家推薦，不重口不油膩，還能夠吃到食材的清甜。如果開在我家附近，我一定很常去吃。餐廳向外還能看到小火車。現在吃飽要回去了，還好就回去休息一下，再去看夕陽。
我們住宿的外面就可以看到很清楚的夕陽。我感覺太陽離我們好近哦。We made our way here from a common interstate, looking for a place to build a life and make a name. Drawing lines in ink as we're winding through the maze, second guessing every path we will ever choose to take. Feel the rhythm and the weight of this town. We got this common misdirection. Chase the highs, fall on the ground. 回民宿發現老闆有養錦鯉的興趣，哇，好凶哦！也順便泡了茶。晚上吃這家是老闆推薦的雞排，因為樓下都很早關，然後這家雞排開到8點，是很晚的。隔天一早就是這樣的美景。這2天感受到老闆真的很怕你餓，早餐分量都超大的。吃完早餐要收一收退房了。這間民宿住2天下來，感覺非常的好。然後這間民宿是當初用 Google 地圖，就是在這附近一間一間打開找的。不能離阿里山太遠了，不能太下面的。它的旁邊就是10兆的觀景台，那邊看夕陽也很漂亮。然後今天的行程就是走一個步道，中午要去吃有巴斯，吃完就看時間，決定要再去走步道嗎？還是我們直接回去？我有設鬧鐘，出發去午餐的那邊。確定我們這樣子吃得下午餐嗎？我吐了。真的很飽。這裡是全程上坡，走起來會比較累一點。不錯不錯。午餐我訂了周族料理，主打煙燻炭烤的有巴斯，因為無法指定位置，不過很幸運的被安排到視野超好的座位。我們點了香腸，這是大份的，然後烤肉，這是大份的，還有一個青菜，這是小份的，可它看起來超像大份的。2杯飲料，一杯是紅茶，一杯是蜂蜜綠。飲料我覺得很好喝，可以點。本來以為早餐太飽會吃不下，結果吃一口直接開胃，太香了吧！肉超嫩，充滿炭火香，蔬菜也很清甜。這家絕對是這趟旅程中我心中的第1名。我們吃飽，等一下要去二延平步道，中間經過地頂觀景台、小中繼站。下面的是櫻花，覺得它現在還沒有開得很漂亮。哦，是快開呀！二延平還是上坡路？我以後建議你最後一天可以排一個按摩腳的行程，你覺得怎麼樣？不錯，有夠酸的。但我們昨天走阿里山，其實也沒有走很累吧？它這是累積的。你覺得那個路線才正確？如果大家捨不往上走，會哭欸。對啊。要下山了，那我現在剩幾趴？我現在39%，然後要去充電站，它顯示到那邊是43%。這次在山下充飽電，中間都沒有補，其實有點小焦慮，但最後發現只是白擔心一場。基本上上得去的一定下得來，電量是完全夠用的。下來了，剩41%。最後採納建議，跑去按摩了。